秒懂百科，世界如此简单。软盘驱动器就是平常所说的软驱，它是读取 3.5 英寸或 5.25 英寸软盘的设备。软驱分内置和外置两种，内置软驱使用专用的 FDD 接口，而外置软驱一般用于笔记本电脑，使用 USB 接口。软盘驱动器曾经是电脑一个不可缺少的部件，在必要的时候它可以为我们启动计算机，还能用它来传递和备份一些比较小的文件。安装软驱比较简单，它有一个电源插座和数据接口，数据接口有34根针，这是一根连接软驱的数据排线。